我马上就要死了，而当我得知这个消息的时候，我的丈夫正在产房陪着他的嫂子，为新生命的诞生雀跃欢呼。再使点劲儿，深呼吸，快了，加油！嫂子，咱们周爹有后了。正义，这都是你的功劳。如果不是你把我从火场救出来，我和孩子都会没命的。这不是404闭环6个癌症晚期的患者吗？怎么自己出来了？从他进医院开始，我就没见身边有人，估计是没家人吧。谢谢。好了。嫂子，你这……正义，我晕血，害怕。没事，嫂子，一会儿就好了啊。张正义，你在干什么？张正义，你在干什么？柔柔，你别误会，我刚才只是有些晕血，正义他安慰我才那样的。嫂子，你不用跟柔柔这么说，柔柔肯定能理解的，对不对？柔柔，刚才医生说了，嫂子啊受了点惊吓，再加上刚生产完，肯定会情绪有点波动，你帮着好好照顾照顾啊。他受惊吓，那我呢？周正义，你把他从火灾救走的时候，你就没有想过我会不会怕，我会不会死吗？柔柔，你平时挺通情达理的，今天这是怎么了？嫂子刚生产完，哪经得了你这大惊小叫的？嫂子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。柔柔，当初咱哥可是因为我才没了命的，咱们照顾一下嫂子孤儿寡母的，怎么了？别无理取闹了啊！无理取闹。他在我们家这么多天，哪顿饭菜不是我做的？哪次产检不是我陪着？饭菜不能重样，产检要走 VIP， 我照顾他还不够多吗？是你照顾的是挺好的，但是当初在爸妈那儿，可是你要把嫂子给接回来的，也是你说的要把嫂子跟孩子视如己出的，怎么着？想反悔啊？是因为你妈妈嫌弃我生不出来孩子。可是周正义，你扪心自问一下，要不是你一次又一次的让我打胎，我这一切都生不出来了。柔柔，咱们当初不要孩子，不也是为了事业吗？不也是为了这个家吗？你那么爱我，肯定不会怪我的，对不对？正义，啊，对了，嫂子的这个 VIP 病房还有这个育儿嫂真的是挺贵的，我看你这也没事儿，要不你就早点出院吧，好不好？省得浪费钱嘛。什么为什么？嫂子刚生产完，坐月子肯定得用最好的呀。他住 VIP 病房，他请最贵的育儿嫂就是理所应当的事。我住院就是浪费钱。周正义，你知不知道我还有几天可以活了？你说什么？正义，正义，验血报告出来了，你去帮我拿下好吧？哎，嫂子，我这就去啊。柔柔，你听我说，你现在情绪不稳定，我不怪你啊。我知道。这样，医院我盯着，你先回家缓缓。嫂子跟孩子回家之前，你必须把自己调整好了，你不能耽误照顾他们呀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你就去报告了啊。柔柔，被人抛弃的滋味不好受吧？忘了告诉你，我的腿没事儿，在废墟里面说肚子疼，我也是装的。我只不过是不想让正义先救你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柔柔，我一个寡妇，带着孩子没有男人根本活不下去的。我听说你得了肺癌，马上就要死了。等你死了，正义的世界里面就只有我跟孩子了。你怎么能说出这么恶心的话？白脸，就算我死了，凭什么认为正义的世界就只有你？我才不像你是一个不会下蛋的老母鸡呀！我会带着周家的孙子，永远做周家的儿媳妇，永远跟正义是一家人。更何况正义对我的好看不到吗？何荣，正义能为了哄我开心，让你做红女，就足以证明我和孩子在他心中的重要性。
等你到了下面之后，可千万别忘了祝福我们哟。真理，明明我这个生了病的妻子才是你最亲近的人，才是最需要你照顾的，可你为什么只顾着给自己嫂子忙前忙后？在你心里，到底和谁才是一家人？郑一夜，我看前几天如走的时候色挺不好的，我回家去看看。嫂子，你不用担心他，他一个大人能怎么着呀？再说了，现在肯定是你跟小家伙更需要我呀。原来你一直不回家，是在忙着给别的女人当老婆，给别人的孩子当爸爸。崔振义，你们才是一家人，而我在你心里什么都不是。蓉蓉啊，今天我带嫂子还有西西回家，你赶紧把卧室收拾一下，让他们住。啊，咱俩呢就先到客厅对付几天。为什么是我们卧室啊？哎，嫂子，你要起来，让我扶你啊！哎，赶紧收拾啊！我这还有事，我先挂了。慢点，慢点。还有那么多为什么？我爱了，不就是最好的理由？来，先来吧。西西，我们到家喽。郑一夜，怎么不叫蓉蓉出来迎接我们呀？她不会是还在嫌弃我和西西，不想让我们回来吧？哎，哪能啊？他肯定还在收拾呢，我去叫他啊。蓉蓉，你怎么了？蓉蓉，你怎么了？蓉蓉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怎么这么多血呀？啊！你说什么？什么？我没听清。蓉蓉，你明明知道我刚生完孩子体弱，你又怎么能在这个时候给我故意招晦气？嫂子，你的意思是？至于你看，谁不知道产妇最近经血，说我故意把她弄在床上，不就是给我讨晦气？这不是蓉蓉，亏了我还以为你生了什么大病，为了难为死，居然想出这么不干净的手段，你怎么变得这么薄情寡义啊？哎呀，西西不哭啊，西西不哭，叔叔在呢。蓉蓉，今天西西跟嫂子如果因为你染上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，你良心过得去吗？赶紧把床上那些脏东西给我收拾干净。郑毅，你我10年婚姻，为什么到头来却宁愿相信外人，也不相信我？如果你知道我真的马上就要死了，又会不会为自己对我做过的事情后悔？郑毅，有件事我想说。郑毅，哎，嫂子，西西这几天可能在医院跟你一起待习惯了，看不到你就哭。我想着你能不能陪我们一起到卧室睡啊？啊，嫂子，这不太好吧？郑毅，我没别的意思，只是看孩子一直在哭心疼，我希望你能够理解我这个做母亲的心情。再说了，
西西这么小就没有父亲，确实，我确实应该替我大哥把孩子照顾好。这，你干什么？蓉蓉，嫂子也是为了孩子好啊，乖点，没事啊。啊，陈烨，是他亲口和我说要把你从我身边抢走的，然后彻底取代我。蓉蓉，你到底要诬陷嫂子到什么时候？周晨烨，你为什么就不能相信我说的呢？这是他在医院亲口跟我说的呀。够了！你居然为了他打我！我不是故意的。周晨烨，我们离婚。啊？你说什么？我说我跟你过够了，就不打扰你和他的恩爱生活。离婚。不是，蓉蓉，我错了，对不起，你相信我。我刚才说我要去嫂子那屋，我真的是为了孩子呀。我跟嫂子是清白的。清白。我体谅你帮扶大哥一家，但是你自己去路上随便抓一个人问问看，和嫂子住一屋，谁会相信你们的清白？周一，西西又在哭了，你要不现在跟我一起回卧室？我相信他刚才也只是一时受冲动。哎呀，蓉蓉，要不你先自己安静一下，我去看看西西。随你。我西西，嘿嘿嘿。哎呀，没烫到呀！哎呀，西西没事啊，没事。蓉蓉，西西还只是一个孩子，就算再怎么不待见我，爸爸我你也不能把气撒在他头上呀。白莲，你别胡说。陈烨，我只是生病一时头晕才没有端稳菜的。你知道我为人的，我怎么可能故意去伤害一个孩子呢？生病？我看你跟我吵架的时候挺有精神的，你现在怎么变得这么不可理喻了？是不是不相信你的话，你就要说我是得了什么绝症，明天就要死了？我是得了绝症，我得了肺癌，我没有几天可以活了，你满意了吧？你要去哪儿？孩子跟嫂子的饭还没做好呢。我都说我没有几天可活了，你还让我伺候他们？你还放手！放手！你还要撒谎到什么时候？儿子，妈到车站了，快领小林和大孙来接妈呀！妈，您来之前怎么不提前跟我说一声啊？行，那你就在车站等着我啊，马上过去。周爷，是三妈要来看我和西西了吗？啊，嫂子，一会儿你跟西西，咱们一家三口一起去车站接咱妈。蓉蓉，我知道你还在为昨天的事儿怪我，但是我跟嫂子那真的是清白的呀。看，咱妈也马上就要到了，你总不想让咱妈看见咱们家乱糟糟的吧？那你就留在家里，好好收拾一下啊，乖。西西，我们去看奶奶喽！听到了吗，何荣？我、正义和孩子才是一家三口，而你只是我们的保姆。嫂子，你不用担心蓉蓉，这点家务事她搞得定的，咱们赶紧走吧。哎，来了。闺女，妈有急事儿，你快回来。儿子，你放心，妈就是豁出这条老命，也要帮你把你姐的嫁妆从嘴巴里面薅出来。妈，那他要是不同意怎么办呢？小丽他爸可发话了，一周之内要是凑不齐这20万彩礼，他就让小丽跟我分手。儿子，你别急呀，趁你姐还没到，咱们抓紧时间好好想个法子。
你的心。闺女，你说你来了，怎么不进屋呢？在外面站着干什么？是啊，姐，刚才咱妈还念叨呢，寻思你怎么这么久还没回家呢？我看您是寻思怎么拿走我临走前留给我的彩礼是吗？哎呦，小柔，你弟可是咱们老何家唯一的香花，要是因为你耽误他娶不上媳妇儿，断了咱们老何家的后，你可真成了咱们老何家的罪人。你肯定也不想让你爸在下面埋怨你，不是吗？是啊，姐，你看妈都这么说了，要不你就主动把钱给我呗。妈，那我要是告诉你我得了绝症，这钱是留着买药救命的，你也要我拿出来是吗？绝症，闺女，你年纪轻轻怎么会？何荣，什么意思？嫁出去的你泼出去的水，想靠装病霸着我们老何家的钱呢？你还要不要脸呢？什么？装病？蓉蓉，你怎么能为了点钱这么欺骗你妈和你弟呢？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唯利是图，这么爱钻钱眼了？妈，你怎么能这么想我呢？我是真的。少他妈废话！姐，要么痛快把钱拿出来，要么回家跟周正义要钱。反正我结婚的彩礼钱必须你出，否则我就带着咱妈到周家去闹，让你们鸡犬不宁。所以你变了，这无论如何，这钱我是一分都不会给的。哎，蓉蓉，这孩子之前从不轻易发脾气，难道是真的生病了？谢谢乖。哎，蓉蓉，你怎么才回来呀？快，给妈妈还有嫂子道个歉。道歉？我为什么要道歉啊？其实我，好你个败家娘们儿，花500来块钱就买了这么个破止疼药，那我儿子得挣多少钱才够你霍霍呀？蓉蓉啊，外面的药店止痛药也就3、4块钱，你花好几百块钱把它给买回来，你这明显不就是上当受骗了吗？周正义，你就这么在乎钱吗？你都不问一下我得的什么病吗？你到底怎么了呀？哎呀，我说儿子，你就别听他在这胡说八道了。他一个天天在家享清福吃白饭的人，能得什么病？我看何荣你就是矫情，一个小病就花大几百块钱买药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死了呢。我就是要死了，所以我就是想在临死之前让自己好受一点，行吗？蓉蓉，你就算再怎么想为自己开脱，也不能动不动就把要死的挂在嘴边呀。你就算再怎么想为自己开脱，也不能动不动就把要死的挂在嘴边呀。你这不是让外人说生意的脊梁骨，还骂他连个女人都照顾不好吗？哦，你个小贱蹄子，你不也给我儿子找不痛快是不是？儿子，你看看他这样，再不管管他就反天了他。正义，要嫂子说呀，这女人手里就不该有钱，否则她根本就不把你放在眼里。这是我家的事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蓉蓉，嫂子跟妈也是为了咱们好，你怎么能顶撞他们呢？咱们好，周正义，你也觉得我不该买这个药是吗？嘿，你还冲我儿子大呼小叫了啊？小姐说的对，正义就是平时对你太好，钱给的太多，你才这么嚣张。赶紧把正义给的钱都给我还回来！妈，你放开！哎，蓉蓉，这么晚怎么还有人给你发消息啊？该不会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，怕正义和妈知道吧？比如，少血口喷人！冤没冤枉，让我看清楚不就知道了？拿来！注意休息，保持心情愉悦。好你个放荡妇！怪不得花那么大的价钱买了破药，原来是在外面找了个做医生的野男人，想合起伙来骗我儿子的钱。何蓉，你怎么敢背着我在外面找男人？你，我们夫妻10年，对我连这点信任都没有吗？敢夫不敢认识，我倒要看看你背着我儿子跟那个野男人在背后端冒了些啥骚话。正义，过来。啊？怎么了，嫂子？正义，妈，快看，思想好像发烧了。什么？啊？哎呀，正义，快，要送西去医院呢。好你个何蓉啊！我说你之前为什么嚷着？我一会
婚呢？你这是找好下家了？在我跟妈还有嫂子回来之前，最好想好怎么给我解释这个破事儿。何小姐，我今天下午会上门与你敲定墓地细节，请你提前准备好逝者相关资料。嫂子，你不用担心，黄疸也不是什么大病，咱们收拾收拾，晚上再去医院陪西西啊。蓉蓉，你手里拿什么东西？好你个小贱蹄子，看自己找野男人的事情要败露了，想趁我们正义不在家，卷钱和外面那个野男人私奔是不是？你做梦！蓉蓉，你拍这种照片干什么？你到底怎么了？蓉蓉，你拍这种照片干什么？你到底怎么了？正义他还是在乎我的。蓉蓉，郑义一个人赚钱养家不容易，你怎么净把钱花在这种没用的地方？嫂子，你的意思是？郑义，你平常工作忙不知道，现在啊，网上好多女的都喜欢拍这种黑白照片，显得自己很有个性。我听说一套拍下来价格还不低呢。什么？好你个败家娘们儿啊！你嫂子和侄子天天省吃俭用的，去医院都舍不得让孩子住好的病房，你倒好，成天拿着我儿子挣的钱在外面霍霍，你想累死我儿子是不是？蓉蓉，你要是实在管不住自己，不如就把郑义赚的钱放在我这儿，我肯定替你好好管着的。凭什么？他周正义赚的每一分钱都是我们夫妻共同财产，和你有什么关系？你闭嘴吧你！我倒觉得小莲这个主意挺好的，咱们就这么办。你要是敢不同意，就马上和我们家正义离婚。这事儿也同意。咱们家现在钱确实很紧张，嫂子又比你会持家，要不你就听咱妈的吧。周正义，我问你，我和他在你心里究竟谁才是你家人？嫂子跟侄子也是我的亲人，你是我老婆，大家当然都是我的家人呐。不是，那你就和他们一起过吧。蓉蓉，蓉蓉，妈，小陈，我求你们别闹，你们快回去吧，好吗？姐，这会儿知道怕了，晚了。呀，都在哈。亲家母，那咱们今天就好好说道说。我闺女嫁到你们周家这么些年，当牛做马的伺候你们。现在我儿子有点难处，想让你们周家出点彩礼钱，没问题吧？何小姐，这是您墓地的购买合同，请签字。蓉蓉，你好端端的买什么墓地啊？蓉蓉，西西不过是得了黄疸，医生说的过几天就好了。你这么着急买墓地，难道是想咒他死啊？好你个不要脸的丧门星，竟然敢惦记着要断我们周家的血脉！还不赶紧给老娘把这个墓头给退了！何荣，西西她还是个孩子，你再怎么不喜欢她，也不能用这么卑鄙的手段害她呀！你不怕遭报应吗？遭报应？周正义，是不是他说什么你都信了？在医院的这2天，你给我打过1通电话，我对孩子的情况一无所知，我怎么可能给他定墓地？周正义，你现在是连一点分辨是非的能力都没了吗？你现在是连一点分辨是非的能力都没了吗？你给我闭嘴！你这个丧门星，自己做错了事还在这强词夺理，还不快给我媳妇和我儿子道歉！道歉？一个故意污蔑我，一个不分青红皂白的指责我，错的是他们，我凭什么道歉？你小珍娶媳妇的钱还没指着周家去，可不能让何荣这个死丫头把他们得罪了。哎呀，亲家母，你别生气呀，我好好劝劝她。蓉蓉，别说你做错事了，就算你没做错事情，你个当老婆的和当弟媳也不能这么对正义和你嫂子这么说话吧？快，赶紧道歉！妈说的对呀，谁还没有犯过错呢？不是，这个事儿你认个错，不就过去了吗？你看大家都这么说了，你就给嫂子道个歉。蓉蓉，你嫂子我呢也不是不讲理的，大晚
见，我就勉为其难的干什么呢？赵尔龙听不见是吧？还不赶紧道歉！你们非要把我逼死才满意是吧？那我就让你们好好看一下，这个墓地的主人究竟是谁？你看，看清楚了吧？现在满意了吧？一个要看要死的活还折腾出这么多事，贱人！谢谢，我可以走了。蓉蓉，你怎么会？蓉蓉，你生病了，怎么不早点跟我说呀？我不止一次的想要告诉你，可你有仔细听过我说的话吗？我知道你生气，我不要！我知道你生气，我不要！蓉蓉，你这不能全怪正义呀、谁让你这个嘴不说了？嫂子，你就别说了，怎么会这样啊？蓉蓉，都是我不好，都是我不好。你打我，你骂我，你打我，放手！蓉，妈有做的不对的地方，妈保证以后再也不会让。蓉，你快走！蓉，哎呀，药呢？快去拿药！快拿药来！哎呀，蓉，这样，快！蓉，你救了蓉！你醒了，妈，蓉醒了！哎，蓉，你终于醒了，妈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您别哭呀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蓉，郑源，告诉你个好消息，因为你家人的照顾，你的病情已经有了好转。只要你坚持用药，保持愉悦的心情，说不定会有痊愈的可能。真的吗？妈，正义，谢谢你们。以前都是我不好，你放心，以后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你的啊！你这次就原谅我吧，跟我回家好吗？妈，蓉中午想吃排骨，辛苦你给加个菜啊。好，吃，成天就知道挑贵的吃，家里有多少钱够他花的？妈，你发没发现，自从正义照顾蓉蓉后，他已经好久没有吐血了。你说他会不会是装的呀？什么？你个不要脸的东西，竟敢装逼让我们全家给他当免费保姆了！看我不好好教训教训他！正义，我喝的差不多了，你先去吃饭吧。蓉，你再喝一口嘛。我听网上说，这个红枣汤啊是最补气血的，你最需要了。哎，好。你干什么呀？你装逼装着没完没了的是吧？还不赶紧起来告我！不是，妈，你快松开！你干什么？妈，你松开！你干什么呀？哎呀，儿子，你别把这个贱人给骗了，他这个病都是装的，你嫂子都告诉我了。啊？你又和我妈胡说八道什么？你前几天才说你没几天的寿命了，可你现在不活得好好的吗？你这不摆明了忽悠妈和正义吗？哎呀，嫂子，你想多了。医生都说了，蓉恢复得快，是因为咱们照顾得好呀。再说了，如果继续治疗的话，很有可能就……你还真相信他说的话呀？他要是真得癌症了，怎么可能好得这么快呀？依我看，他就是想让咱们伺候他，和外面勾搭的医生合金来骗人。哎呀，你别胡说八道，正义，你要相信我，我是真的病了，我没有骗你，是他
他就是为了把你从我身边夺走。够了，蓉蓉，你不用说那么多，我相信你。妈，嫂子，我相信蓉蓉，不可能拿自己的身体开玩笑呀。我还要照顾她呢，你先出去吧。我说儿子，你能不能像个大男人一样有点？哎呀妈！好，娶了媳妇忘了娘是吧？你这个儿子我也是管不了了。记着，你给我等着，我绝不会让你的日子这么好过。哎呦呦，小莲呐，小孩子哭成这样，你怎么也不管管呢？妈，你有说我的功夫啊，不如去管管您另外一个儿媳妇。等到什么时候不装了，这孩子自然有人管啊。哎，慢点啊。深夜，你不用这么小心，我没事儿。走。本月房贷已逾期7天，违约金5000元。嫂子，我这银行短信怎么回事？我不是刚把工资都交给你了，让你帮我交银行贷款吗？啊，正义，这事你得问蓉蓉啊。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，蓉蓉，你怎么这个时候装不知情了呀？这些人参鹿茸不是你说对你身体好有大补，所以才催着我买的吗？啊，白莲，你说什么？我从来没有看见过这些东西啊！深夜，他在说谎，你不要相信他。嫂子，是不是搞错了？你不相信我？蓉蓉喝过的汤药现在还在他房间呢，我有没有在撒谎，一看便知。好啊，看看，你自己看。好你个何蓉，整天就知道白讲不说，自己做的烂事还不敢承认。我们周家怎么就摊上你这么个媳妇儿？不是的，妈，真夜，你们要相信我，我真的没有让他买这些东西啊！够了，何蓉，证据就在眼前，你还敢狡辩？亏得我这些天忙前忙后的照顾你，我班都没上，你就这么报答我呢？事情不是你想的这样的，是他故意诬陷我。我当初明明劝过你不要让你买这些东西，可是你说，哪怕房贷逾期被银行收了房，让妈和正义露宿街头，沿街乞讨也不能亏待了你自己，你怎么反而到现在怪在我身上呢？闭嘴！啊！看该闭嘴的人是你吧？你自己要死就算了，还要牵连大家。我从来没见过你这么恶毒的女人。喂，先生您好，这里是仁济医院。经检测，您妻子何蓉女士的肾脏与一位肾衰竭病人配型成功，对方现在愿出80万买下您妻子的1颗肾脏，请问您和妻子是否接受？什么？80万？80万，都不还完所有的房贷了。哦，那我先考虑一下，晚点再回复你。先问一下蓉蓉的意见。他花你房贷的时候也没有问过你啊，80万。为什么？周正义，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么狠心？救我！住手！妈，今天这事肯定成不了，咱们赶紧走吧。何真，谁给你权利做这些的？你知不知道，没有经过本人同意，强迫他人做这种手术是犯法的。你知不知道，
没有经过本人同意，强迫他人做这种手术，是犯法的。哟，这不是我姐初恋男友郑远吗？你算哪根葱敢管我们家的事儿啊？啊，赶紧给我滚蛋！儿子，不想死了，赶紧给我滚！你给我等着！郑远，今天的事多谢你了。柔柔，你在我面前不要求真的，难过的话就哭出来了。有什么好难过的？都过去了。既然他们无意，就不要怪我无情。嫂子，你怎么还有闲心玩手机啊？一会儿蓉蓉回来了怎么交代呀？郑义，你别着急，等蓉蓉回来了，我自有办法。蓉蓉回来了。哎呀，蓉蓉回来了。嫂子是希望我永远都不回来吧，然后就可以跟周正义继续你侬我侬。蓉蓉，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蓉蓉，喝水。蓉蓉，你怎么不喝呀？别急，我这就喝。在这种地方做手术，哪怕不死也得丢半条命，还想病情好转，癌症康复。何荣，你还是安心等死吧。这里是你要的1万块。好的，您2外面稍等。以我对周正义和白莲的了解，他们肯定会再找机会下手的。郑源，我需要你帮我扮演一个角色，好让他们觉得有机可乘。可以。现在该请这场戏的另外2个演员登场了。来，儿子，吃什么吃？小爷我前天折腾1宿，1分钱没搞到手不说，现在还弄出一身伤来，哪还有心情吃饭呢？哎呀，儿子，这事毕竟是犯法的，没准咱们还因祸得福呢。再说，虽然我们没拿到钱，他们赵家不也一样？他们没拿到，那你看看这是啥？给我放开！好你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竟敢瞒着我和你爹偷偷取胜，还把卖肾的钱全给了郫州的那一家子。我要知道你这么吃里扒外，当初你快不行的时候，我都不救你，让你死了算了。妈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呢？其实我早就给小珍准备好了彩礼钱，我现在还打算把她的新房装修一下。真的吗？当然了，妈，不信，你看，你看，我这不是正在看装修材料吗？姐，我就知道你绝对不会只顾着他们老周家管我这个亲弟弟的。不过姐，你看，像装修材料这种小事，你看要不要直接转钱给我？嘿嘿。小珍，姐姐临走前就想帮你把房子装修好，看着你成婚，一辈子都幸福。你该不会连姐姐这最后的遗愿都不愿意满足吧？能满足，肯定能满足。小荣啊，你的心愿就是妈和你弟的心愿。别说装修材料，整个装修队都由你来定。谢谢妈。不过我怕小区保安他不认识装修队的师傅，不让他们进。要不这样，小珍，
你把身份证和房产证给姐姐，我让他们拿着这些东西进去，也方便证实业主身份，行吗？行，姐，你等我，我回家去取。等我。这个太好了，小郑的婚事总算是有着落。小荣啊，妈果然没白疼你。妈，你放心，我呀会在小郑结婚之前呢，再给他备一份更大的贺礼。姐，这个是我全部的身家，我全交给你了。小郑，你放心，姐姐啊肯定会帮你弄好的。何荣，不要脸的贱人，说，你把郑毅和阿玲都到哪去了？我的好婆婆，你的儿子和儿媳那么喜欢不劳而获，我当然得送他们去一个永远不愁吃喝的地方，让他们安心养老。你什么意思？听不懂吗？看一下这个就明白了。毒妇，你们毒妇！弟弟我不知道，郑一涵你根本就没能取出你的身，你这是诬告。当然没被取，他们要是取了，可不就只是判10年、15年这么简单了，而是死刑啊！你害得我儿子儿媳妇去坐牢，我跟你拼了！何荣，我跟你拼了！当华，我劝你最好把头放下，否则我保证下一个进监狱的人就是你们在做什么？赶紧把手机给我放下！放心，只是把你的所作所为直播出去而已，让大家都看看你丑恶的嘴脸。什么？你们？何荣，给我等着！我给你命来！蓉蓉，如果他之后再……放心，我跟他们在一起住了那么久，我太了解他了。他呀是没有胆子再来。那就好。蓉蓉，那个，你这么恨郑爷他们那么一家子，该不会对我和小郑也……妈，你放心，他们呀是外人，我才这样。我和小珍啊都是从您肚子里出来的，是血脉至亲，我又怎么会记恨你们呢？姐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和妈还有事儿，就不先打扰你了，我俩先走了，姐，等你好消息啊。喂，借贷公司吗？我要贷款200万。医生，您有什么话就直说吧，我承受得住。奇迹啊！这简直就是医学史上的奇迹啊！何小姐，您体内的癌细胞已经完全消失了。您说什么？老李，你说的是真的？小郑，这种事情我哪敢开玩笑？不信你看。真的，是真的。蓉蓉，你的癌细胞真的不见了。真的是太好了。蓉蓉，你有没有什么想做的事？我陪你一起为你庆祝新生。想做的事，我想去一个新的城市，开始新的人生。好。妈，我姐那边怎么一直没有消息啊？她该不会是……呸！我都拜过菩萨了，菩萨都给我托梦了，说就算你姐真的有事儿，那也是等你装修之后。等着，我给你姐打个电话，问问她那边到底什么情况。您好，您拨打的号码是空号。什么情况呀？谁呀？你们找谁？谁是何真啊？我是，怎么了3个月前你到公司借了200，现在连本带息234万7400，抓紧还钱！我什么时候跟你们借过钱了？啊，我知道了，你们这群人想讹我是吧？告诉你们，趁我没发火之前，立马给我滚蛋！整赖账是吧？儿子，你们想干什么？再不走我报警了！报警，快！你呀，我打你！
蓉蓉，真的打算就这么走了？嗯，房子我已经挂在中介上了，之后有人要来看房，就麻烦你。好，遵命。站住！你想干什么？站！我们家的事还轮不到你这个外人插手。何荣，你这个畜生，看完你妈和你弟就要跑是吧？你做梦！妈，我现在还这么叫你，是因为你毕竟生我养我。可是你仔细想一下，当何真要成家的时候，你还有当过我是你女儿吗？我呸！长着被你害得现在还在怨我闯不起呢，我没你这样的女儿。那是她活该，她不过就是挨了几下打而已。您就这么心疼啊？那当初隐瞒密谋我的嫁妆的时候，不顾我死活要拿我的失败钱的时候，就没有想过我的心又会有多疼，我的身体又会有多疼呢？妈，人之间的感情是相互的，是你和何真无情，就不要怪我皮。今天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这么叫你了，妈。饶了我！从今以后，我和何家分断一句，你不再是我的母亲，我也不再是你的女儿。这张卡里现在有200万，是我当时借的本金，至于利息，你们自己还，就当买个教训。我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！走吧。蓉蓉，蓉蓉，蓉蓉，蓉蓉！我知道错了，你回来呀，蓉蓉！何小姐，恭喜您在本次晋升比赛中获得 S 级评价，您的年薪已提升至50万，请继续努力。蓉蓉，您怎么来了？我在这边找了新工作，以后就要在这边定居了。真的吗？那真的太好了。何小姐，可以给个机会做我女朋友吗？好。